双子座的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42.8兔子飞船，我是阿邦灯下。那今年呢，因为星象的关系嘛，星象今年就是比较稍微乱一点。几十年来我们都没有看过这样子的星象，所以我想，这是一个整体的氛围啦，每个人都会感觉很辛苦哈。那这一次就来帮大家看一下年末我们12星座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先让我安利一下就是我最近呢会有开这个占星的课程，有开2个，一个就是这个神话占星。神话占星的话呢，是透过这个神话来了解12星座的原型，然后也会带大家去看一下10大行星落12星座。会碰撞出什么样的性格，什么样的效应，然后让你了解你身边更了解你身边的人 ，OK？ 然后再来一个就是比较进阶的，是12宫位，配上行运篇。所以如果感兴趣的朋友，就可以透过上方的 email 来联系我啦。然后现在马上让我们进入今天的正片喽。今天会透过一个牌阵来帮大家看年末运势。好，来看一下双子座的朋友，你们的年末运势。双子座的朋友啊，你们的年末可能会蛮多情绪上面的困扰啦，我觉得跟双子座的朋友说一下啦，就是说其实你要允许自己在一个阶段的过程啦，可能这是一个阶段性的状态啦，就是说，你可能没有办法在今年达成你想要的那样子的目标，或者是说，理想啦，毕竟理想跟现实可能还是会有一个区别啦，所以，可能要给自己更多的耐性，然后相信自己有在进步跟学习啦。当然，如果你都完全没有努力的话，可能还是要稍微努力一下啦。OK， 好，然后我觉得可能在金钱的部分会是你比较困扰的双子座的朋友可能在年末会比较有金钱上面的困扰啦。
我看到的是这样子的状况会压得你喘不过气来，耶，比较辛苦哦，而且会有一点适应上面的压力啦，吼，就说不管你是面临新的工作，还是新的一个财务的状况，可能都会让你觉得有一点点是不能够适应的哈，然后你可能也会面临一些选择吧，就说你钱就只有这么多，那到底是要做这个还是做那个好？我看到的是钱不够啦，主要的问题哈，年末会比较辛苦一点，有很多钱的花费啦，然后很多时候你又要安内又要攘外，然后又要顾好原本的生活，可是你又想要去开创一些财源嘛，所以可能会为了这个蛮烦恼的啦，但是你自己心里面还是会清楚说你有一个初衷要去达成啦，或者是说你想要守护的东西是什么啦。主要就是还是钱的部分会比较困扰一点。OK，然后在工作上面会是还不错的哦，就是可能在年末工作上会是比较能够给你安慰的。你会发现有很多机会哈，可以让你去冲，让你去闯，然后你在工作上的能见度也会比较高，容易受到赏识，容易在工作上面跟大家谈得愉快。那如果是学生族的朋友呢，可能在未来的几个月里面，也比较容易去达成你的目标啦。就是说，你的成绩上面基本上会是蛮理想的哈。那你工作起来或者是读书起来也会是蛮愉快的。我觉得这个是双子座在年末可能比较让你能够找到成就感的一个地方吧。OK，好，然后在感情上面，双子座的朋友可能在感情上面有在年末的部分，因为可能我想可能你其他的状况会比较有一点影响到你啦，因为你面临很多你新的东西要去突破，然后又突破不了的那个状况，所以自己事情比较多，比较烦啦，钱的部分也是有啦，所以两种情形哦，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是有伴侣的哈，在感情上这几个月，你可能就会没有那么上心。我就说，因为在烦的事情很多，钱也在烦，然后你自己也有很多新的计划想要去推，但是又推不动，然后对自己也蛮多不适应跟挫折那样子的感觉，所以在感情上面你就没有办法花那么多心力去专注在感情里面啦，所以可能要留意一个部分，就是说不要让你的伴侣觉得你好像花太多时间在工作或者是烦恼自己的事情上面，因为他可能会感觉有一点被冷落吧。哦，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你的情绪也会比较容易不稳定啦。哦，那如果说在相处上面也要留意，就是说不要让自己太过气势凌人，好，容易给对方一个就是说你很权威，或者是说你像那个公主一样的这么任性的那样子的感觉啦。OK，那如果是单身的朋友啊，你可能在未来的几个月啊，可能就像我刚刚讲的，你还是会有很多事情在忙啦，所以原则上没有那么多心思放在要不要谈恋爱这件事情上面啊。大多时候你还是会想要自己独处比较多，然后你也会想要专注在你的学业或者是工作上面比较多吧。但我想。现在的状况其实真的还蛮对你来说蛮多变动的啦，所以说，如果在这个情况下进入一段感情，你可能也会维持的蛮辛苦的嘛，所以我觉得你的想法也 OK，就是说先顾好自己，然后游刃有余的时候再来谈恋爱，那也 OK。好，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在
健康上面的部分啦。双子座的朋友可能在未来的这几个月哦，我看到的是你蛮晚睡的还是睡得不太好。我想可能是对应这些钱的部分啦，看起来让你蛮烦恼的。你睡得太晚了，情绪的部分蛮多的哈，就说可能要留意一下，就是可能要留意一下你的泌尿道系统啦。那如果是女生的话，也要留意一下妇科的部分，因为其实我们女生的情绪跟妇科的部分会是蛮相关的你会发现，如果说你这个月情绪比较差，可能那个经痛就会比较强烈一点。那还是会比较多那种多梦的状况吧，就是说整体来讲是睡得不太好。那其实睡觉影响我们人的健康很多啦，你会发现如果说你连睡觉都睡得不好的话，很多问题都会显现。但原则上来讲，没有太多的其他的身体的问题啦。但我想，主要还是睡觉的，睡觉还是很重要的希望你们可以正视这个问题。所以如果说真的你有很长的时间都睡不太好，尤其双子座的朋友，我想这应该也不是只有这几个月的事啦。我想，这1-2年对你们来说都是蛮辛苦的。如果说你真的有长期睡不好的问题，我还是建议你们可以去看一下这个身心科，然后拿一下这个比较容易睡觉的药。其实，现在不是所有的睡觉的药物都只有这个安眠药而已。其实有的时候透过褪黑激素或者是血清素，如果你不是太严重的失眠症患者，透过一些制造我们褪黑激素的这些办法可以让你睡得比较好。我觉得睡觉是蛮重要的事。OK， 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其他的部分，帮你们看一下这个星历表。因为现在天王星在这个双子座的12宫啦，所以我想，对所有双子座的人来讲，这1-2年都不是很舒服因为这是一个业力引爆的宫位，所以你会发现你过去怎么样表现的，现在就是你付账单的时候了如果你过去做了很多招人厌的事情，那现在报应就来了，对吗？然后最主要的状况，我想还是会是在12月吧。12月可能会是你们感觉比较辛苦的时候啦。我觉得可能在12月的部分啊，所有双子座的朋友，你们可能会面临去处理一些钱的问题啦，与他人的共同财产的这个部分可能有些人会面临到处理遗产的问题，或是也有人会面临到处理债务的问题，又或者是说，因为婚姻，所以会造成很多比如说，其实婚姻也是有很多共同财产啦，就是说。并不是说所有的共同财产都牵扯到所谓的遗产或者是债务，其实婚姻也是啊。你会发现2个人要共处一个婚姻，你们就会有一些共同财产重叠的部分嘛。那我想双子座的朋友可能在12月的部分会处理比较多关于这个金钱与他人之间金钱的议题啦，因为12月份有5颗星。都落在摩羯座，然后都在你们的8宫，所以如果不是在这个财务上面问题的话，我想12月份这个双子座的朋友，你们要特别的留意意外的状况，好，所以如果你们有一些长期的病痛啦，或者是早就不舒服，觉得应该要去看医生的啦。在12月以前，赶紧去把它看一看 ，OK， 然后应该可以处理的早一点去处理它，
然后在12月份来讲，也要小心刀火烫伤。好，所以，如果你介意的话，我觉得在12月你也可以主动的去做一些避孕的动作，就是避掉这个运势的动作来，就是说，透过洗牙啦，让洗牙会流一些血嘛，或者是说去中医针灸一下。也是一个我们主动流一些血，然后有一些血光，有一些小刀嘛，因为其实像那个针灸就是小把的刀子嘛，我们自己主动有一些血光来去避掉这样子的运势。OK， 好，然后再帮你们抽一下这个。今天抽的是脉轮神谕卡，看看脉轮神谕卡有什么建议要给你们。好啦，他还是给你们一个呼呼啦，就说，可能在12月份来讲啦，你们也会透过这个8宫的部分得到一些意外的财富啦。好，然后这是彩虹卡，这新的卡片好紧啊，很难抽出来。哇，绿色的卡片心轮。所以他说每天我都更爱我自己啦，也就是说，你会发现其实虽然这几年对双子座来讲你们会比较辛苦啦，可是你也会发现你一直不断的在这个过程里面得到更多指点指引，然后也得到更多看到更多自己的进步，因为这两张卡片合在一起，黄色的脉轮是跟自我议题有关的嘛，然后绿色脉轮是心轮啦，然后所以就是说，其实虽然说这几年对双子座来讲可能颇辛苦的，但是你也会看到自己因为这些事件会有一些新的成长跟新的理解。我想这个部分的丰盛并不是钱可以比拟的，对不对？OK， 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读牌咯，希望你也会喜欢。然后，如果你也喜欢的话，希望你可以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咯，拜拜。